肺癌的咳嗽怎么缓解？这是一个太常见的问题了，主要是肿瘤长在气管束上，刺激的这个支气管。实际上是一个咳嗽，是可能是我们发现的一个症状。好多人是因为咳嗽了，或者以为到呼吸内科去看病，以为是肺炎，但是呢，最后一检查是一个肺癌。那么怎么缓解？是最大的缓解是把肿瘤去除掉啊。那么手术，这个放疗，这个介入治疗都可以，或者一部分病人对化疗比较敏感的，通过化疗也可以得到缓解。所以这个咳嗽，这是第一点，是一个肿瘤刺激支气管。还有一部分病人是肺不张，那么肺不张的问题都是一样，就肺癌的这个肿块造成一个症状，只有肿块解除了，这种症状还能缓解。那么还有一部分人实际上是一个造成一个阻塞性肺炎，这个远处的肺不张，那也可以通过内科治疗、止痉、止喘、止咳治疗或得到一部分缓解，但是最终的缓解还是靠肿瘤的一个缓解减小才能得到控制。